姐妹们，姐妹们，买彩瞳啊，千万不要只看眼镜。哎，各位眼镜新人们，你们是不是每次好不容易化了个美美的妆，结果眼镜一戴呀，瞬间一夜回到解放前，跟着网上的博主买彩瞳，显得超美。好家伙，不仅不戴，这眼镜反而更小了。看我这眼睛，请问你能看出来我戴了个彩瞳吗？我是前两天在网上买了个着色直径13.1的彩瞳，好家伙，不是吗？我是戴了个寂寞吗？不信啊，我还亲自用尺子量了一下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但我就不信邪，偷出我所有家当，一个个的试。哎，这个自然无辜软妹眼，好一个放大双眼的利器啊！关键人着色直径只有13.0，这个一上眼混血感立马盖，水汪汪的，超级自然。搭配上小烟熏妆，一整个自然美丽放光芒啊！这个嘛，漫画女主角既视感，显色又不夸张，一上眼就直接爱住了。影响咱们上眼效果的不是直径，是花色啊，姐妹们。咱们尽量要选择彩瞳花色锁边边缘柔和的，是那种锁边很严实的，不要买，不要买。好了，学会了吗？下课。